情歌，唱着我们心头的曲折。我笑很快乐，有你的温热，脚边的空气转了。只是一首简单的小情歌，唱着我们心头的白鸽。自我介绍先，我叫多亮，今年27岁，来自新疆克拉玛依。啊，新疆！你现在在哪里工作？我现在属于北漂。北漂。对，帮人唱唱 demo。无论如何，你应该感到很高兴，我们四位都拍了。对，非常谢谢四位老师，这是重点。嗯，非常感谢。我觉得你的音色非常非常好，你刚才唱的是小情歌，苏打绿的小情歌。对，你把它唱成摇滚版的老情歌了。但是我真是觉得你把这首小情歌唱成了一个大情歌，是一个满怀深情的一个大情歌。我刚才在等，我就想听听这个歌手到高音亮出来的是什么样子的，他那个B段高音一出来，我马上我就转过来了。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全面的声音，既有说服力又有控制力的，你是一个很好的歌手。谢谢谢谢。无论你选择谁，没错，你相信我这句话，你的前途一定是光明多亮啊。谢谢谢谢刘老师。我是第三个拍的，反正你看着办吧。你要愿意跟我走的话，以后从外形包装到从有我行都没问题，对吧？而且你长这么帅，对吧？你离近点让我看看。来来来，快快快，又来。你离近点，你别脱鞋啊。又脱鞋了。这脱鞋比人家差老远，人家这么高。我在哪儿见过你吗？没见过。你给我唱过 demo 吗？没有。你别跟人家套近乎。以后给我唱唱啊。好不好？好，谢谢老师。我是最后一个按铃的，所以表示我经过谨慎的思考。尤其他最后本来这首歌有个假音，啊，他用真音唱上去，对，我觉得很厉害。如果这是你喜欢的路数，这个也没什么好讲的，我就是擅长这种东西。多亮多亮多亮，他肯定会考虑，就是你像去台湾的飞机票啊，各什么。我跟你讲，我在这边你整个暑假我不走的。你不要跟杨坤学啊。非常感谢。还有人要告诉他一些什么事儿的吗？我真的是发自内心的讲，我很喜欢你。如果你能到我的队伍，我们互相学习，一定会让你进步的，我发誓。好了，请你做一个决定。我就是一紧张就不会说话。你只要说三个字，会说话的都不怎么会唱歌。
我想选的是提神保健，喝起立，娃哈哈起立，提醒您下节更精彩。中国素白方案。我想选的是那英老师。那英终于争得一员实力唱将，这次岁月女神终于站在了多亮这边。谢谢四位老师。杨坤，你觉得这事儿算了吧？加油！加油！我喊一句啊，跟他们死磕！大家好，我叫齐文，今年31岁，我来自天津，是酒店的一名职员。今天咱唱的唱不管有多苦，那英老师的歌。对，这歌可不好唱。
eyes the way it hits her lips. You guess the bottle is sending on a trip so right. She looks like a model, except she's got a little more act. Don't even bother unless you got that thing she likes. Ooh, that's what it means tonight. These flashing lights come from everywhere. The way they hit make it stop and stay. She's got me love's come and I swear she's bad and she knows. I think she knows. Say what? Shame, what a shame.